大家好，我现在到新疆喀纳斯了。5A 级景区啊，喀纳斯景区太有名了啊，尤其是它里面还有一个水怪呢。今天我就进去看一看。这个地方现在门票啊是230，现在有优惠198。我今天晚上是要住在景区里面的，所以我买了1日门票。走，进去带大家看看喀纳斯的美景，走吧。这个大门非常简陋啊，现在。今天是6月19号，天气不错，看这个蓝天白云。现在去坐大巴车，出发啦！这个车都坐满了。不知日落又剩多少个夏秋，不知我已这样奔跑了多久。坐大巴车将近1个小时吧，现在到了换乘中心了。这个地方后面2公里的地方就是喀纳斯湖了。大家看那个山顶上有一个小亭子，那个是观景台啊。一会儿呢就要坐车到那个观景台上，居高临下俯瞰这个后面的喀纳斯湖了，去看看有没有水怪。在这个换乘中心旁边就是一大片的薰衣草，哇，这也太美了吧！这么大规模的紫色的花海呀，在这里照相真是很棒啊！在这花海边上走一走。今天是6月19号，天气晴朗，温度不冷不热啊，18度，加一个外套就可以了，太美了。现在从这里坐车去那个观景台，这个地方是服务区啊，还有美食广场，居然还有德克士呢。这里相当于是中转站。现在坐车去观鱼台，这个车票是20块钱往返的，坐这个小车。坐这个车到终点了，一路上的风景特别的美。现在呢还有最后1068个台阶才能爬到山顶呢。然后在这个地方已经可以看到喀纳斯湖了，看，但是只能看到这么一小片啊。这里的视野是真好啊，看远处那个大雪山，山顶都有积雪，这边也是。然后这个山脚下呀就是图瓦伦的村庄。我们坐车的地方就是在那里，就是换乘中心，从那里一路盘山路盘上来的，也可以骑马上来，骑马的价格是280，坐这个车的价格是20块钱往返。好，现在我要从这里爬上去了。这路两边的野花都开了，一路呀也都是大草坪，非常养眼，风景好了，爬起来台阶也不累了。这里有一个小的观景台，哇，已经可以看到好多喀纳斯湖了，可以看到那远处啊。这里是一个小的观景台啊，这还没到山顶呢，到山顶还不知道有多少台阶。这一段山路爬起来很累，但是风景是真好。一路上我的手机一直在不停的拍照，我要控制一点，因为这样电池消耗速度很快呀。哎呀，马上就到山顶了。哇，山顶是一个观景亭子，
这亭子挺特别呀，是这个形状的啊，上面有4只小翅膀，感觉像是翅膀把这亭子带到山顶一样。一路上呀，有好多这个小的拍照的点。这边是斜坡，在那里可以骑马下去。这边就是湖水。哇，最后这段路才陡呢，很陡峭啊。这台阶上呢写的现在是多少级台阶了？1030、1031，最上去是1069。山顶的这个台子叫做观鱼台，这是余秋雨题写的字啊。后面是下山的路，现在还要继续往上爬。余秋雨写过《千年一叹》啊，《文化苦旅》啊，以前我都非常喜欢看的。这里就是观景台最高的地方了，终于爬上来了。对面就是大雪山，那个好像是叫友谊峰呢。大家在这个观景台上转一下啊，人好多呀，大家都在拍照呢。这边就是湖水了，转一圈，挑个好位置啊，这湖边都有人，都不好拍照的。来看看这个喀纳斯湖吧，哇，深蓝色的呀，这湖水颜色不一样，这边是这个颜色，那边是那个颜色。湖里面的水怪呢？我看我的这个飞行员的眼睛能不能看到水怪呢？要是能拍到水怪，我这个视频肯定能爆火。这个喀纳斯湖呀，长度24公里呢，站在这山顶只能看到它一半的湖水啊。那边还看不到的。这个湖啊，平均宽度1.9公里，湖的深度最深的地方188米。一会儿呢，我要坐船在这个湖上面游览一下。湖面上也正有游船呢，这里有2个，在这上面看那游船好小啊。看它远处啊，我估计正在下雨呢，那么多黑云。这个湖面的海拔是1300米左右，我现在站的这个观景台，差不多2000米左右的海拔，没有高反的。站在这里看到这个美景啊，爬山上来那么累也值了。这个湖水是真蓝啊，就像蓝宝石一样，跟九寨沟那边的湖水很像。这个喀纳斯它是蒙古族的语言，翻译成汉语的意思啊，就是神秘莫测的美丽的地方，这个意思。站在这观鱼台上，视野好开阔呀，极目远眺，可以看到大半个喀纳斯湖。这个湖里那个有。这时候来个水怪就好了，正好我可以和他来个合影。看到这么好的美景啊，爬山上来也不觉得累了。来个合影吧。现在开始下山，吃个蛋糕，有点饿了。下山的风景也很美啊。这个喀纳斯呢，它是图瓦人的故乡啊。中国图瓦人现在一共有2000多人，他们居住在这个喀纳斯、白哈巴还有禾木村这3个地方，人口非常少的。这个图瓦人他的来历比较神秘，因为他们是蒙古族，据说是成吉思汗的后裔呢，很神秘啊。大家好，我现在在新疆的喀纳斯，看这个就是著名的喀纳斯湖了啊！哇，这个湖面真的好大呀！这里面呀，据说还有水怪呢。现在呀，我要坐这个船去游一下喀纳斯，坐船去找一下水怪啊！这个船票我已经买好了，一个人120块钱，坐船50分钟来回的。坐船之前先看一下这个湖有多大啊！然后我刚从那个山上下来，那个山顶上是一个观景台，可以曲高临下看到这个喀纳斯湖，风景非常好。然后转到这边，
那个山顶上还有积雪呢，是一座雪山。这里拍照非常漂亮的。好，现在我们去坐船，赶紧走，船要发船了。这里停了好多船呢，后面那个红色的船是最大的。看这个船上面呢，还有一个水炮呢，这个是干嘛用的，小李？滋水怪的呀。这是发现水怪、滋水怪的啊，厉害了！还这么多船。坐右手边这个船，这是室内的啊，上面是甲板。进去看看什么样，快！哇，风好大呀！哦，上面是甲板啊，也可以从这台阶上面走上去。但是今天风大，就不在甲板上了，都去室内。哇，这里面还挺大的啊，要穿救生衣的。出发啦！船上都坐满了。船好晃啊，这个小船。这个湖水特别深，最深的地方188米。湖的长度有24公里呢，它这个面积是45平方公里。它这个蓄水啊53亿立方米，非常的大，容纳一个水怪绰绰有余了。小李一直在自拍，太能臭美了。对面也开过来一条船，这个地方风景太美了，湖水非常的绿，像绿宝石一样啊，这里的绿色非常养眼。现在船开到头了，一会儿要往回返了吧？可以到这个甲板上活动一会儿，人都出来了啊！看这个对面呢，正好有一个彩虹，太漂亮了。也许那个水怪呀，就隐藏在彩虹下面。说不清楚哈，看看前面这个船头，哦，船头那里应该位置更好。现在有点下雨了，好像是2道彩虹呢。哎，这个彩虹我才发现是双彩虹，这个小彩虹上面还有一个大彩虹的，太幸运了，第一次看到2个彩虹。这里是水最深的地方，188米。这个喀纳斯湖啊，一共长24公里呢。甲板上的风好大呀，而且有点冷啊，还下着点毛毛小雨。来这里吹吹风，10分钟啊，时间到了，又回去了。新疆喀纳斯存在水怪吗？水怪是什么？这次终于水落石出了吗？在蒙古语中，喀纳斯的意思是美丽又神秘的湖泊，在这里总有一些奇妙的事发生，比如盛传已久的喀纳斯水怪。在新疆一些年纪比较大的牧民口中，他们说在喀纳斯湖边放牧，突然从湖中飞起水怪，吃掉了自己的羊群。2004年6月9号，一位游客在喀纳斯湖拍摄了一张照片，上面显示在船的旁边有一道黑影。2012年7月29号，又有一组游客在喀纳斯拍摄到湖水里有黑影，2张照片都比较模糊，可信程度不高。2015年，一段视频爆出，喀纳斯的水面上形成一个三角形，伴有水浪，甚至能清晰地看到底下水怪在游动，只不过前进速度缓慢，5分钟后沉入湖底，水面恢复平静。视频一出，喀纳斯湖有水怪的消息不胫而走，相关部门派出摄制组去拍摄到了更清晰的画面。当时拍摄的时间是早上6点半，当地的船只是8点半营业，所以就排除了黑影是船只的可能性。再看一下喀纳斯的地形，喀纳斯的湖水来自奎屯，有一峰等山的冰川融水和当地的降水，水深188.5米，蓄水量53.8亿立方米，全长共有6道湾，前3道风景秀丽，而后3道就能在这里看见水怪。调查组在喀纳斯设置捕捞，在湖水下放置声呐，判断湖水下的生物密度和大小，通过反射的信号可以推断水怪体长4米。到这里不得不提一下，因为现在的生态环境越来越好，所以一些鱼类开始变异，不合常理的生长。鱼类和人类不同，只要环境合适，就会一直生长。比如哲罗奇鱼，这是一种生活在亚洲北部、西至伏尔加河流域和俄罗斯尔齐斯河流域，体型偏扁，体长1到2米多，也有达到4米的，50公斤重。而通过声呐得出的水怪体长就是4米左右，在水中游动缓慢，刚好与哲罗奇鱼的习性一样。更重要的是，哲罗奇鱼生活的水流域与喀纳斯湖是连通的，
所以极有可能喀纳斯湖中的水怪就是哲罗奇鱼。随后专家组对拍摄到的水怪视频中，水怪游动时的水纹，还有它出现的频次，发现与哲罗奇鱼的习性特征完全相符。那么传说中的喀纳斯水怪，原来就是哲罗奇鱼。现在坐船回去了，全程玩了有40多分钟吧，没有看到水怪，有一点失望。人很多，不过看看景色也行了。这里呢，快到码头的时候就可以看到后面的雪山，那山上的雪终年不化，非常漂亮吧？这里拍照也很美。不知日落月升多少个夏秋，不知我已这样奔跑了多久。我从出生就注定一生的寻求，愿烦恼完美世界的爱和自由。Fly with me in the perfect world. Go with me just like a bird. 没什么能阻拦自由的坚定。这样沉默爱你不知有多久，我愿付出我的生命和所有，我要你不顾一切跟我走，去向那完美世界的爱和自由。大家好，我现在在新疆的乌鲁木齐，今天要去著名的天山天池玩一下。今天真的好热呀，给大家看看今天的温度啊，最高温39度，这么大热天，戴上袖套啊，走，出发，去天池玩一下子。看一下现在的门票价格，旺季是95，淡季是45。然后儿童啊、老人有优惠的，65周岁以上的老人啊免费，60到65之间的老人实行门票半票，然后这些残疾人、军人之类的啊是优惠的。里面还需要坐一个区间车，区间车的价格是往返60，淡季也是60，所以就是95加60，155块钱啊。这个是购票大厅。我已经在网上买好票啦，到这里安检去坐大巴车。这里有一个天池导览图，我们现在在入口的地方，这个地方是天池，从这里坐车啊过去30多公里呢，然后坐到这个地方下车，还要徒步走很长一段路啊。好，现在去坐大巴车，还有30公里呢，坐大巴也要好长时间才能到啊。往后走啊，在前面吧。没有。你们是俯瞰天池，一定要先拉出来一张全景图。坐大巴车到达终点站啦，
然后这里呢，距天池还有800米呢，继续爬山，在那个树后面呢，天池。从这里也可以坐电瓶车啊，10块钱坐上去了，走路也不远，走路上去吧。这里的风景已经不错了啊，看那个大山，这里海拔1800多米，已经走到天池这边啦。哇，从这里看过去能看到湖水了，还可以看到远处的雪山，这个景色太美了。快跑到湖边去，看那个大雪山，好清楚呀，看的。今天天气也很棒呢，这蓝天白云，很给力呀。大太阳，就是有点晒。天山天池，哇，后面那个蓝色的天池啊，这个景色很棒吧？远处就是大雪山，近处是天池，哈哈，在这里拍个照。这个地方的海拔是1910米，海拔不是很高啊。到跟前看一看去。它这个天池呀，并不是在山顶上，它是在天山的半山腰。这个天池长度是3.5公里，宽度是600米，最深的地方呀105米。这里面不知道有没有水怪呢？景色确实是很美。我沿着这个湖边转一圈啊，走到那里去。湖边全是这个很高大的松树。它这里有几个玩的点啊，可以坐船在这个湖上面转一圈，100块钱。然后也可以沿着这湖边呀，有个栈道走到对面，那里有一个庙是西王母庙。传说这个天池呢也叫瑶池，它是西王母的洗澡盆啊，就天上的王母娘娘洗澡的地方。那个庙呢就是供奉王母娘娘的。这个地方随便一拍啊，就可以当手机壁纸，确实是太美了。一会儿呢，我飞无人机航拍一下，这里是可以飞无人机的。沿着这个湖边的栈道走，非常的凉爽，一点都感觉不到这是39度的高温天气啊。这边的天池啊，跟我前2天去的九寨沟那个海子非常的像，也是这个蓝色的啊，非常的蓝。我要唱一首歌了，取一杯天上的水，哈哈哈哈，记不住下句歌词了。走在这里啊，确实又像是回到了九寨沟一样，这种感觉。这里的景色非常的纯粹。远处的大雪山，那个就是天山的主峰博格达峰，海拔5445米。走。哦，这里也有游船哦。哇，游船旁边还有一大片的沙滩呢。小李，我们去沙滩上玩吧。可以。走。这个景色才叫美呢，在大雪山下面有一片沙滩。小李，进去游个泳吧。我跳进去。这个天池全都是那上面的雪山融化流下来的。哇，这个水特别的冰，冰冰凉，而且很清啊。不知道能不能喝呢？应该是没有污染吧。小李要不要尝一下？应该是喝不了吧？应该可以喝。你看那些矿泉水啊，他们都是取的这种天然的，这是天然无污染的矿泉水。喝不了。哦，这里有好几对新人在拍结婚照呢，在这里拍照真是美极了。现在我沿着湖边呀，走到这个地方了，应该很少有游客来到这里吧。这边呢都是拍婚纱照的人才会来呢，这个季节拍婚纱照的人还挺多。我沿着这里再走到那个亭子去。哇，我走了这么远了，走到这里一个人都没有了，小李也走不动了，在那里坐着休息。啊，那个是拍婚纱照的那些人，那边是西王母庙。再往前还有那么远的路呢。算了，我也不往前走了，好累呀，我原路翻回去吧。这湖边呢全都是杉树，这是松树还是杉树啊？
环境非常好。这里，我从这儿回去吧。今天走到这里呢，又包场了。小李，现在游客又多起来了，这湖边全都是拍照的人呐。来这里啊，有3种玩法，一种呢是徒步沿着这湖边这样走一走，第二种呢是在湖里面坐船，还有一种玩法呢，就是坐这个换成这个小巴车，它上面呀有一个马牙山，在那个山顶，先坐车，然后再换索道，在山顶俯瞰天池，但是那个收费220，是最贵的，不打折。这里是大石头上面写着天池，拍照的好地方啊！这里是热门拍照热门地方，还要排队呢。这里还可以租衣服，租这种维吾尔族的衣服拍照啊。没我能穿的吧？你好，租衣服多少钱呀20。啊，20块钱。啊，租的衣服在这里拍照，这个衣服还是挺漂亮的啊，不错。如果能跳一个维族的舞蹈就更好了，跳个打扮成的姑娘。这个衣服确实挺漂亮的，20块钱也不贵啊。女生来的话可以租一个，可以选的款式还挺多的，没有男士的，它这衣服都是女士的。在这个天池边上啊，有一棵榆树，这个叫做定海神针。这是怎么回事呢？就是说，不管这个天池的水啊，涨潮还是落潮，都淹不到这棵树。而且这河边只有这一棵树，长得好茂盛的。传说是当年西王母啊，王母娘娘开蟠桃大会，请各路神仙来参会啊，唯独忘了请这个瑶池里面的水怪了。水怪就很生气，在这里兴风作浪。然后王母娘娘一生气啊，从她的头发上拔下一个簪子来，降服了水怪，簪子就化作这棵树了，就叫做定海神针了。都是人编的故事啊，听个热闹就行了。反正确实挺奇怪的，这湖边长了这么大2棵柳树，榆树，别的地方都没有榆树的，都是那个冷杉。好，那个地方就是王母娘娘庙了。我就不往那儿走了，那个是个道教的道观，沿着湖边走过去还有好长的路呢。取一杯天上的水，照着明月，人世间晃呀晃。爱恨不过是一瞬间，红尘里飘摇。取一杯天上的水，照了明月，人世间。大家好，我现在在新疆的巴音布鲁克草原这个景区门口，今天要到这里玩一下。昨天晚上在这个镇上住了一天，晚上特别的冷，在草原上。本来是不打算去这个草原玩了，因为我已经那拉提玩过了。而且我看网上有好多对这个景点评价都不怎么好。但是我又想了一下，哎呀，这一生可能就来这一次，还是进去看看吧。毕竟大老远都已经来了这里了啊，到门口了，就顺便进去看看。巴音布鲁克草原，它是骏马的天堂，天鹅的故乡。这上面有2只天鹅，
好，到游客中心去买票。巴音布鲁克它是5A级景区，也是世界遗产啊。它还是这个中国最大的天鹅自然保护区，这里面有很多天鹅的，还有大草原。看一下这个地图里头有什么景点啊？从这里是入口，坐上大巴车，沿着这条路啊开到这边，一共是3个景点。第一个到达这个天鹅湖观景台，在这里看天鹅飞来飞去啊。最后呢就到达这个九曲十八弯的观景台，在这里的时候就可以看到这个景区最经典的那个景点，叫做9个太阳。现在来这个景区旅游的人啊，大部分人呢都是冲着9个太阳来的，都想看9个太阳。到底什么是9个太阳呢？一会儿我进去再带大家揭秘这个谜底啊。门票买好了，现在门票加区间车票一共是140块钱。从这里检票坐车，出发了，车上坐了一半的人。现在是中午12点，坐了半个小时的大巴车，现在到了第一个景点了，天鹅家园。哇，前面果然好多鸟呢，这里有好多鸟，这个是红嘴鸥，是海鸥啊，可以拿面包过来喂它。红嘴鸥我在昆明滇池的时候就喂过了，滇池那里的那个红嘴鸥更多，更壮观啊！现在往前走，走到前面有个湖，那里走到湖边的天鹅家园了，可以在大石头这里拍照，这里的游客是最多的，还没有看到一只天鹅呢。这个地方据说有8000只大天鹅，还有几百只小天鹅。然后这个草地上啊，有好多的牛在悠闲的吃着草。这个草原确实是非常的辽阔啊，一眼望不到头。看这个山倒映在湖里面也挺漂亮的啊。这里因为是这些鸟类的保护地，所以不让飞无人机。这个小景点转完了，10分钟左右吧，主要就是喂一喂鸟，看看这个自然环境啊。现在坐车去下个景点。车辆行驶在一望无际的大草原上，视野好辽阔呀。但是它这个路修的不怎么好，一路上的比较颠簸，路上的坑坑洼洼比较多。走到这里又遇到过马路的牛群了。又坐了半个小时的大巴车，到达最后一站了，就是观看九曲十八弯的那个观景台。但是在山上呢啊，要想上去的话怎么办呢？这边有3种方式上山：步行上山30分钟，骑马上山来回80块钱，观光车上山单程10块，往返20啊。我买了个单程的，坐上去然后走下来，这样最省体力吧，只需要10块钱。这边是骑马上山的，那里停的好多匹马呢。骑马上山是最潇洒的。又换上这个小车啦，旁边绿色的这条是步行上山的。又坐了10分钟的那个小车，到达观景台了啊！感觉这个景点就是一直在坐车呢。从这里看完景就可以下山了。前面这个观景台就是巴音布鲁克景区最有名的地方了。看这里围的人也是最多的，叫做9个太阳。太阳在哪里呢？这个时间看不到啊，要等到日落的时候。我们看这个河弯弯曲曲的，弯了9个弯，每一个弯的这个地方就有一个太阳的倒影。那个时候太阳的阳光也不强烈了，也不刺眼，正好落在这几条河上面。现在这个点看不到啊，我放一张网上找的照片吧。照片确实很漂亮吧，但是我们用手机拍不出那种效果来呀，还得等这个天气呀、单反呀、专业摄影师呀，好多集齐到一块儿才能拍出那种效果来呢。我们过来玩就随便拍一拍就行了。然后这个地方的日落时间是晚上的10点钟，等你拍完日落，然后再坐大巴车回了那个镇上，就差不多12点了。
这个景点的营业时间确实是够晚的，这里12点的时候，北京那边差不多有2点半左右啊，凌晨2点半了。这是专业摄影师啊，拿单反过来的。它这个河流在这一段为什么有这么多弯呢？是怎么形成的啊？是地球自转形成的，受到那个离心力啊。然后这边是最佳的拍照点，所以游客也是最多的。这个观景台上还挺大的，这里有拍那个天空之镜的这个地方，收费20块钱一张，这个是拍出来的效果。然后从这边呢就是下山的路，走到那个换乘中心了，也可以往那边走，还可以走到那个观景台去拍那边去，但是那边就没什么好看的啦。我过去带大家看一下吧，来都来了。这边的景点是同心岛，这个意思啊，就是说那个河里面有一个岛，就是那个像不像一个中国的中字呀？而且它也像一个心脏，所以命名叫同心岛。这边的景色就是这样了，这边是观景台啊，然后这里就是一条河飘过去了。这个河就像一个袋子一样，好多人在这里拍照的。转完了，现在要下山坐车回去了。这个景点就是主要看这条河，我就不等到晚上拍日落了。做个总结吧，这个景区呢，草场非常大，草原很辽阔啊。然后草原上这些小花都开了，紫色的、黄色的、白色的，拍照很美。但是整体来说，这个可玩性比较少，就2个嘛，一个是天鹅湖看天鹅的，结果也没有天鹅，只有一些海鸥；另一个就是9曲18弯拍日落的，大部分时间呢是在坐车。如果你不是摄影爱好者，没有这个非要拍一个日落的这种执着念头，其实这个地方可来可不来啊，因为这个独库公路一路上有好多免费的大草原呢。景色也非常好，也很辽阔。好的，就拍到这里吧。一会儿呢，我还要开车去往特克斯呢。改天去喀拉峻大草原、琼库什台大草原、恰西、赛里木湖，还有伊犁。好，改天见啊，拜拜。使得我看见到处是阳光，快乐在城市上空飘扬，新世纪来的像梦一样，让我暖洋洋。你的老怀表还在转吗？你的旧皮鞋还能穿吗？这有一支未来太上演，你不想尝尝吗？哦，明天一早，我猜阳光会好，我要把自己打扫，把破旧的全部卖掉。哦，这样多好，快来吧，奔腾电脑，就让他们代替我来思考。这里有一个大石头啊，这上面写的世界上有一种蓝叫赛里木湖蓝，蓝宝石啊，看看这个湖面确实是非常蓝了，跟那个九寨沟似的啊，太蓝了。大家好，我现在在新疆，今天到赛里木湖玩一下，大西洋的最后一滴眼泪啊。这个湖呢是可以开车进去的，门票现在145，这里是自动取票机，我已经取好票了，走，我们开车进去吧。现在我在门口，今天好热闹呀，游客特别多。这边是餐饮区，可以吃点东西再进去啊。今天这个地方是16度，天气晴朗，进去玩吧。赛里木湖。这是它的地图，可以开车进去绕着湖转一圈，湖边有好多的景点，也可以坐大巴车进去啊。
但是开车的话更自由一点。这个绕湖转一圈是90公里。这个是赛里木湖的停车场，全都停满了。现在呢也可以把车停在这里，坐他们景区的观光车进去的，价格是一样的。但是坐观光车呢，就不够自由了。我还是开车进去吧，那边就是入口了。现在新疆旅游进入旺季了，游客非常多。我们是网上买的门票，需要换这个纸质门票。现在已经进了景区了，看一下前面，哇，一片蓝色的湖泊啊！现在就开到湖边去。我是从东门进来的，第一个景点叫做欢乐湖畔。哇，这个游客好多呀！前面就是赛里木湖了，好蓝的湖水呀！周长是90公里。简单介绍一下这个湖啊，这里的海拔是2071米，属于高原湖泊。它的东西长30公里，南北长是25公里。湖水最深的地方是95米。这里是受大西洋暖湿气流影响的，大西洋的这个气流吹到这里啊，已经是强弩之末了，所以这里呢也叫做大西洋的最后一滴眼泪。名字起得很好呀。这边是可以坐帆船去湖里面游玩的。帆船售票处，每个人120块钱，30分钟。就是坐这个帆船，一个船上能坐好多人呢。这第一个景点呀，主要是坐船出去玩的。它离这个真正的湖边还有一段距离呢，走不过去。如果不坐船的话，就直接开车去下个景点吧。再往前开就可以走到湖边了。沿着景区里的公路开车，左边是大草原，可以骑马骑骆驼，右边就是湖。哎呀，风景真是太美了。沿着这个栈道啊，跑到湖边去。跑过去啊，没有多远。哈哈哈哈，一望无际的湖啊。好了，走到湖边了，感受一下这个湖水。特别凉，它是一个冷水湖。它这个水来源啊，主要是地下水和雨水，有一少部分是雪山上的融水啊。这里面本来是没有鱼的，后来放了几个冷水鱼进去。河水非常的清澈，它这个能见度能达到15米呢。这湖里面特别多的石头，找2个石头玩一下。打个水漂，看我能打多远。嘿，这个赛里木湖它是蒙古语啊，蒙古语呢就是3级梁上的湖这个意思，在这个哈萨克语言中就是住院的意思。这里生活着好多其他民族的人啊，他们在那边放牧为生。这个湖水在每年的12月下旬左右就冻住了，冰层厚度呢有1到2米左右。第2年的5月份就解冻了，现在是7月份。这个赛里木湖的湖边呀，还有房车营地呢。看我身后好几个房车，晚上是可以住在这边的。来，过来带大家看一个这个房车里面是什么样。外面呢搭的一个小露台，坐在这里看风景。一边就是湖水，旁边是这个草地，然后这边就是房车。看一下这个房车里面是什么样。哇，还是挺干净的呀，装修的蛮好。这边是一张大床。哦，那后面是衣柜。然后这里是个卡座，坐着聊聊天喝茶。这边是吧台，卫生间，还可以洗澡呢，晚上。然后这边还有2个小床，它晚上应该挺冷的吧，放着一个电暖气。哇，看看这个窗外的美景，住在这里应该很舒服吧，晚上有空调的。哎呀，配置的不错呢。房车是挺好啊，但是我跟大家说，价格非常的贵。能住4个人的是2388，能住6个人的是2888。太贵了，我看一看就行了。就这价格啊，你还要提前预定的，
刚才老板说现在已经住满了，有钱人真多呀。像我呢，只能看一看就行了啊。现在继续去湖边玩一下。又到了一个景点，这个叫金蟾祈福。看这块石头像不像一个蟾蜍？跑到那个上面去拍照啊！哈哈哈哈！能不能拍到后面的湖？站起来！太棒了，风景太美了。开车走到这里了，我发现这里的风景真是太美了。我坐到机器杆那里，拍张照。这个角度是不是很美？还有帐篷，还有白云。现在又到了一个景点，叫点将台，要爬到那个山上去呢。传说是成吉思汗在这里的点将的地方啊，太高了，我就不上去了。就在这湖边看一看风景也不错。这里有好多的饭馆啊，可以在这里吃个午饭。凉面啊、手抓饭之类的，烤肠、方便面都可以吃。我吃了碗那个凉面，15块钱。现在我要爬山去了，爬到山顶上俯瞰这个赛里木湖。走，这个山上有个观景台。哦，山上观景台来上面去了，没时间了。好累呀，爬了一半了。这里的风景就不错了吧？大片的草原，还有那个杉树。从这个半山腰看看赛里木湖，可以一览全景啊。这个地方就是南门，前面那里是东门，我们是从那边进的，一会儿从南门出去。我要继续往山顶上爬呢。现在到山顶，这个路会更陡的，带大家上去看一看啊。朋友们，费了9牛2虎之力啊，终于到山顶了，带大家在山顶俯瞰一下赛里木湖，真是太壮观了。100个来赛里木湖的人，估计只有1、2个人会爬到这个山顶来看风景，因为确实是太累了。然后再往这边看，那边就能看到果子沟大桥。来，穿过这个铁丝网去那边看一看。这里是2个州的分界线啊，那边就属于伊犁州，哈萨克自治州。赛里木湖这边属于亳州，它是蒙古族的自治州。我们现在正处于这个分界的位置啊，以前的这个丘处机都来过这里。走。然后这边可以看到果子沟大桥，那个大桥呀是通往伊犁的必经之路，是一个高速路。我们今天来的时候就走了这个大桥了，就在这个崇山峻岭之间呢，有点壮观啊。它是一个 S 型的大桥，看这边的蓝天白云。城市的噪音很而嘈杂，
大家好，我现在到新疆吐鲁番了。看我身后啊，就是著名的火焰山。这个地方真的是太热了，大家知道吗？现在41度呢，啊，晒死了！我赶紧打个雨伞啊。看看那个火焰山，那边也一直都是啊。然后这个地方就是孙悟空打翻太上老君炼丹炉的那个地方，火焰山。今天带大家在这里转一转，门票是40块钱，走，转一下。这个火焰山呢，绵延了100多公里呢。我现在看到呢，只是其中这么一小段，它的宽度是6公里到8公里这么宽。中间呢有好多条这个峡谷，就是能穿过去的沟呢。这是牛魔王的雕像，铁扇公主的雕像。据说只有铁扇公主的这把扇子才可以扇灭这边的火呢。这个山确实太奇特了，它长得就像是火焰一样。看这一条一条的沟，像不像熊熊燃烧的火焰呢？确实是名副其实啊。这个地方就因为《西游记》啊出名了，它其实就是马路边的一座山。这里就是《西游记》唐僧师徒4人西天取经的这个雕像啊。我们看后面那个火焰山，山上一棵草都没长，也没有鸟会停在那山上，因为温度实在是太高了。这地方感觉不适宜人类居住啊，脸被遮得特别疼赶紧打着雨伞啊，走吧，走。然后这个景区里也没有什么好玩的，就是有几个这些雕像拍照。我估计待不了10分钟就要走了，我就差不多10分钟嘛，赶紧走吧。这个地方为啥这么热啊？它的海拔其实并不高，因为那山脚下就是海拔0米线。它之所以这么热，因为它地处在这个亚欧大陆的正中间，它离这个北边的北冰洋很远，离西边的大西洋很远，离南边的印度洋也很远，离东边的太平洋也很远。它等于离这4个海洋都非常的远，而且它这个地方又是一个盆地，所以它非常的热啊，受不了了，走吧，出吧。这里有好多游客啊，看他们都在往这边拍照。中间呢是孙悟空的金箍棒，超级大呀。其实它是一个温度计，我们看一下现在这里的温度呢，60度。这个指的是地表温度啊，就是地表温度。现在实际上的温度是41度，那也非常热了，能烤熟鸡蛋的温度。这个温度计啊，它是上海吉尼斯世界之最，高是12米呢，哇，非常高啊。这边还有火焰山沙窝烤鸡蛋呢，就把鸡蛋埋在这个沙子里，过一会儿就烤熟了。现在地表温度是60度，60度应该熟不了吧？要100度才能熟啊。这里还可以骑骆驼呢，那里有好多骆驼，骑着骆驼到那山脚下去转一转。这里面挺大的啊，就在国道的旁边呢。我感觉不用进景区来啊，在那国道边上就可以看到里面。那个山脚下还有一个海拔0米线的地方呢。我们看，就是远处红旗的那个地方啊，我就不往前走了。这么热的天，走一会儿都满头大汗。大家知道这个热浪啊，烤的脸特别的疼。我赶紧拍了视频就走了啊，看一眼就可以了。这个地方现在到了游客中心了，这里面有空调，好凉快呀。然后这里有一个火焰山的模型。看，我们现在看的就是这个火焰山啊，它翻过去以后，后面还有好多条沟呢。这些沟里面啊，就是种的葡萄。据说这沟里面的特别凉快。其中那个葡萄沟就在这附近呢。改天我就去那个沟里面尝尝这边的葡萄。吐鲁番的葡萄，库尔勒的梨，哈密的瓜，这都是新疆特产啊。出来了，这个地方是售票亭安检的地方。现在游客也多起来了，这都好像是团队的。现在新疆旅游放松了，来旅游的人很多。
6、7、8月正好是新疆旅游的旺季。这个才是入口呢，孙悟空站在这个上面。这个景区呢，我感觉智商受到碾压了。在这个外面就完全可以看得到啊，大家看，它就是中间有一个护栏，不用花40块钱进去，进去以后只能是拍几张照，有那个雕像，在这外面完全就看得到了。看这几个字，火焰山景区4A 级景区啊。哎呀，早知道我省了40块钱啊。小李，你说我是拍视频的，要进去拍视频，你就在这外头看看就行了，你也要花钱进去。而且它这个火焰山是有2个景区的，你看这个旁边又是一个叫火焰山大景区，它俩就挨着呢，但是是独立的2个景区。这个景区没啥游客啊，也门票价格是一样的。这个里面多了一个芭蕉扇的雕像。啊，好吧，现在我们要开车去吐鲁番市区了。看这个路特别的直啊。前方。大家好，我现在在新疆的吐鲁番。吐鲁番的葡萄，哈密的瓜，库尔勒的香梨顶呱呱。今天就去这个吐鲁番的葡萄沟玩一下。葡萄沟就在这个火焰山的旁边了，是一个峡谷。这个地方真的是好热呀，今天的最高温度41度，太晒了，走，赶紧进去吧。葡萄沟5A 级景区啊，还是挺有名的。这里有一个它的地图啊，看我们现在在这个入口，它里面啊一共有5个小景点：民俗村、阿凡提风情园、达瓦兹风情园、王洛宾艺术音乐馆，最后有一个葡萄沟游乐园，就是这5个点啊。但是现在呢，前面3个全都维修关闭了，去不了。这个王洛宾艺术馆呢，只是一个房子，里面没有什么表演的，所以也看不了。只剩下这个游乐园了啊，里头就是一些游乐设施吧，感觉也没什么好看的了啊。然后这个葡萄沟的2边呢都是火焰山，就在这个沟里面啊。这个沟长是8公里呢，宽是2公里。这边有一个水库，水库也去不了啊。然后现在的门票啊是60块钱，再加上观光车票23，一共是83块钱啊。83只能看了一个点啊，就是游乐园。算了，我不去了。走吧，出去吧，走。正好这里有一个葡萄架，在这架子下面好凉快呢。这葡萄现在还没有熟啊，长得非常小，7、8月份的时候才能熟呢。这个是白葡萄吧，无籽的白葡萄，一长串一长串就掉在这里。它搭的这个架子呀，这个葡萄从这边长起来，就长到架子上去了，正好能起到遮阳的作用。走到这下面是真凉快呀，那个外面41度的温度，这里面我觉得低了有10度左右，感觉不到炎热。然后这个外面呢，正好就是晾葡萄的这个房子，一个一个的小格子，把葡萄挂在这个房子的横梁上啊，然后风从这里吹过来，就把葡萄阴干了。这个是挂葡萄的架子，现在还不到季节呢，到时候这里面就挂满葡萄了，也是一个景啊。在这里吃一个新疆的烤包子，看就是这个烤包子挺有名的啊，这么多烤包子呢，2块5一个。羊肉的烤包子啊，来看看里面的馅儿。羊肉的啊，是这样的，好吃吗？没有素烤包子，也没有牛肉的，只有羊肉的，还可以，味道不错啊。这是这里的一个早餐店，环境虽然不怎么样啊，但是味道还不错啊。我是不吃，我不知道味道啊。很好吃。看完火焰山，现在我们开车去乌鲁木齐了。新疆的这个地呀，真是太广阔了，一路奔驰，看那个就能看到大雪山了，那个就是天山，七涧下天山，山顶上现在都有积雪呢。哇，40多度的高温，山上的雪都化
大家好，我现在在新疆的吐鲁番。吐鲁番的葡萄哈密的瓜，库尔勒的香梨顶呱呱。来到吐鲁番啊，不能不去看一下葡萄。今天就去著名的葡萄沟转一下。走。买好门票了啊，它这个门票加区间车票一共是65块钱。它这里面现在一共是5个景点嘛，前3个都没有开，只开放了后面这2个，就是葡萄沟游乐园和这个艺术馆。好，今天我和这个大哥一起进去玩，大哥是那个免门票的，然后区间车票又是打了半价，我买的是全价票啊。然后走吧，去那边坐区间车。坐这个小车进去啊，全长好几公里呢，走路是太累的。今天温度40度。今天游客好多呀，最近新疆旅游旺季，来旅游的人特别多。哇，这一段路好漂亮呀，就像时空隧道一样。这架子上搭的全是葡萄。葡萄沟的两边树木非常茂盛，葡萄沟的旁边就是著名的火焰山。这个地方比较干旱炎热，沟里面能有这么多树啊，非常难得。坐了20多分钟这个小车啊，全长8公里呢，现在到达葡萄沟的入口了。哇，这下面有一条流速很快的河流，这是天山上的雪水流下来的啊。天山上的融水流下来，在这里还形成一个瀑布呢。哇，这个地方更凉快。然后这里有一个百年夫妻树，就是这2个桑葚树，它们的这个根啊都连到一块儿去了。2个树长得都非常茂盛，左边的这个更加茂盛一点，每年都结满了那个桑葚，这个是妻子树。右边这个树呢，就是稍微矮小一点。据说这个丈夫树啊，它是只长的枝繁叶茂，但是不结果的，挺有意思的2个树。它的景区里树非常的多，而且搭的这个葡萄架子，在这下面走啊，一点都不晒，也不用打伞了，也不用戴帽子了，还特别凉快呢。看这上面都结满了葡萄啊，全是绿色的，这个长得比较小，这个葡萄应该是快熟了吧。走在这下面非常的凉爽。这边又有好几个葡萄长廊啊，这个架子很高的，看这个葡萄是怎么样爬到那个架子上的。这边就是种的那个葡萄树，看它没长起来的这个树枝，自己就爬到那架子上去了。再看这边，这一举两得啊，又能遮阴凉，又能长葡萄。这个叫马奶子葡萄，是圆的，这估计还没长熟呢嘛，熟了以后就长成长条状的了，真的是结的太多了。你看这个高一点的地方都是挂着很多葡萄，然后这个两边低一点的地方都没有葡萄了，估计都被游客摘完了吧。幸亏我个子高啊，我摘一个这个尝一下，看熟了没有。这葡萄是可以吃的啊，看这么小一个，估计还没有长成呢吧。哇，好甜啊！又摘一个长一点的长条状的葡萄，哇，这个更甜。这个叫无核白葡萄，哇，结的好多呀！这葡萄可以尝的，我尝一下。翠绿色的也叫做水晶葡萄，真甜啊，好吃。这里还有个大水池，中间是一个游船，这湖中间还有喷泉呢，音乐喷泉，然后里面有非常多的荷花，那个是假的啊，这个小的才是真的。这个景区转完了，很快的，1个小时左右。它在景区又窄又长，我们看旁边是火焰山，这边是这条河流，它的景区就是这一长条，长度1公里左右吧，宽度只有几百米。这边是景区外的马路了，从那里走过来就结束了。
里面呢主要是可以尝一下葡萄，在葡萄架子下走一走，然后就结束了。只有这个季节来了才可以吃到葡萄啊。然后就是看一下这条河流，这就是天山上冰雪融化形成的河流啊，就是用它来灌溉葡萄的。哇塞，这边还正好跳歌舞呢，还有表演。最想喝的葡萄在哪里？在你身体偶尔出水里。我也是那葡萄配上火焰，为什么不能做得更火热？唱起来，世上我的葡萄等你来。唱起来，唱起来，葡萄的葡萄等你来。飘起来呀，飘起来！从火焰山出来，我们又开车到了土峪沟这个景区了。这后面是一个村庄，叫麻扎村。这个村庄呀，已经2000多年了，他们就世代居住在这个火焰山的脚下。哇塞，我们看那个火焰山上面啊，寸草不生。在这2个山的这个峡谷当中，有一个村庄，中间那里呢还有一个那个是清真寺呢。一会儿呢，我们就从这里走到那个村庄里去参观一下这个村庄。这个多少年了？这2000多年的历史了，这村庄。2000多年了。对，你看啊，那山上寸草不生，但是这个村子里种了好多的绿树，这是为啥呢？因为那个坎儿井。有井水嘛，有能灌溉这些树木，所以它这个村庄里有好多的树。走，咱现在进去参观一下吧。这个景区收费30块钱啊，那个青山大叔又是免费进来了。看这个村里面的是这种建筑风格的，全都是这个黄色的泥巴。还好这里面点缀了一些这个绿树啊，还让这一片有一点生机和活力。到这个村庄的深处去转一转。走在这个小路上，一看就非常有年代感了。看看这个2000多年的古村落啊，这都是古民居。这个是艾合买提他们家，这里还写的名字呢。家访点现在都好多都没有人住了啊！你看，这都是历史建筑，这上面已经没人住了，都坏了。这家呢，也没人住了，杂物间了，这是。这个人家现在没有人住了啊，进去看看他们家这个院子是什么样的。看，都已经荒废了，他们现在都搬出去到城市里面买房子了。啊，这也原来这个院子都破败了，你看。现在到这个2楼上去看一看。上边转了一圈。啊，哇，这里还有一个，也是住人的吗？这里面，反正这窑洞里面挺凉快的，都是黄泥巴的盖的房子呢。哇，这应该是一个客厅吧。然后这里有2间房，都搬空了，这家人都搬走了。这边，哇，窗户都非常大。通风透气非常好啊，然后窗外看出去就可以看到那个清真寺了。他家这个位置还是不错的啊，就在这个十字路口呢。看这里还有1间房，哇，还有个沙发在这里放的，我就不进去了，在门口看看吧。现在都没人住了。主要是看看人家这个当地居民的这些房屋结构啊啥的。后面就是吐鲁番那个火焰山，就在火焰山的山脚呢，离得太近了，这个太阳晒的啊，哎呀，能把人烤化了，真的。这个村庄的正中央啊，是一个清真寺，哇，这个外观还挺漂亮的啊，绿色的房顶，绿色的那个柱子。下面是黄色的这个建筑，一共3层呢。这里也是一个网红拍照点。
大家好，我现在在新疆的克拉玛依，今天去这个著名的世界魔鬼城玩一下。我是开车从这个喀纳斯过来的，开了好几个小时。哇，这个地方真是太热了啊！今天41度呢，我把雨伞打上吧，遮阳的，感觉又回到了那个吐鲁番啊，好热。这个魔鬼城啊，它里面并没有魔鬼，它是一个雅丹地貌，带大家进去看一下啊。这个门票是61块钱，包含景区交通车。它这个大门做的还挺科幻的啊，最上面那个眼睛呢，就是恶魔之眼。下面这里魔鬼城 ，World Mystery Town 。走，坐这个小火车进去啊，这个就是观光车，它会停靠4个站，每个站点留10分钟给大家拍照。一共3节小火车，全都坐满了，每排坐4个人，比较挤。前面这个看起来像孔雀一样的叫孔雀迎宾，这里有一对柱子，远远看去像一对海狮夫妇。现在小火车到了第一个站点了，赶紧下来拍照，只有10分钟的时间。这边都是这种地貌啊，这就叫雅丹地貌了。走到上面那个观景台，这里还有几只白骆驼呢，可以骑骆驼游览。今天游客还是蛮多的啊，这都下午的6点钟了。来这里一定要做好防晒，打的雨伞啊、防晒服啊穿好。这第一个景点啊，最著名的呢就是前面这个像是狮身人面像。我们小学时候课本上都学过，埃及的这是狮子的身体，这是人的脸，狮身人面像，有点像的啊。它是怎么形成的啊？这个雅丹地貌呢，它是常年的风蚀形成的，就是这个地方啊，它处于一个风口，一年当中有300多天都在刮大风，那个风最大的时候啊，达到10级、12级，就是能把人吹跑的那种大风。风穿过这些土堆的时候，长年累月积累下来啊，就形成了这种各种各样的形状。为啥它又叫魔鬼城呢？因为这大风刮过来的时候，在这些山谷之间呜呜呜的那种声音，特别像鬼哭狼嚎那种啊，所以当地人就叫它魔鬼城。再一个呢，就是这些雅丹地貌长得都比较狰狞，这个样子比较恐怖，比较吓人，所以也叫它魔鬼城。2种原因啊。看这个地方呢，只有骆驼才能生存呢。地上一个草都没有，大家看，不毛之地，除了骆驼，没有动物能在这里生存下去。这个是骑骆驼的价格哦，与骆驼合影20，拍照50，然后可以骑着骆驼转这个狮身人面像1圈，150。这里还有饮品店呢，矿泉水饮料啊，然后里面可以租衣服、拍照的。远处那个叫做天马长啸，看着像马吗？我看不出来呀。有没有人看出来像一匹马呀？为之感怀。现在坐车去下一个景点。这个像一艘游轮啊，泰坦尼克号，有点像啊。来这里要发挥自己的想象力了。3分看，7分想象。这个大土墩子从远处看，像是一个储存粮食的仓库，叫做天下粮仓。现在到了第2站了，这个地方呢是拍摄7剑下天山的那个场景，就在后面呢。然后这个地方呀，可以坐那个沙滩车在这里冲浪，都在这个戈壁滩上开着沙滩车驰骋。看后面就是7剑下天山的那个雕像拍摄地。我跟大家说啊，这个地方真的是超级的晒的，连个躲阴凉的地方都没有啊，全都是戈壁滩，地上一毛不拔。哇，从这里拍前面这几个人，这个不错吧？这里穿红颜色的衣服来拍照不错啊。给大家看看这里的地，你看这个地上全都裂开了，这种太干旱了啊，好像是红色的土地啊。
还可以爬到那个上面去观景的。但是这么晒，都没有人往上爬的，太累了。再往这边看，真是一望无际的这个戈壁滩呐。在每一个停靠站点都有这个凉棚可以遮阳，然后也有卖矿泉水呀、卖饮料的这个小车。这里有卖雪糕、冰镇酸梅汤之类的。这么热的天气，真想喝一个冰镇饮料啊！现在坐车继续去下一站，感觉10分钟时间不太够啊，拍照还没拍完呢。不管是眉毛、眼睛、脸型、嘴巴，都是那么惟妙惟肖。让您惊讶的还不止这个呢。让全世界了解了中国的武侠世界和侠义情怀。现在到的是第3个站点啊，这里呢是《卧虎藏龙》这个电影的拍摄地。我在这里终于发现了植物了，这是什么植物呢？好顽强呀！能在这个戈壁滩生存下来，长得还挺高。大家知道吗？就这个地方啊，在11年以前，它居然是一片海洋。后来经过2次的地壳运动啊，地质抬升，这片地方就露出了海平面了。然后当时啊，这里生活了好多的那个恐龙呢，有翼龙、剑龙、霸王龙。哇，真是岁月变迁啊！没想到现在11年以后变成了这种地貌了，沧海桑田呀！而且大家别看这片土地这么贫瘠，但是你知道吗？它的地下含着好多石油呢。这是克拉玛依石油城啊！我们看远处，那里有好多采石油的那个机器呢，挖石油呢。没想到石油就埋藏在这个荒芜的土地下面。这是第4个景点，恐龙谷，都是恐龙化石。第4个景点就不下去了，因为下去的话要走500米出去，这里面都是假的恐龙。坐车玩了1个小时吧，现在到终点站了啊！你看他那里停了好多空的车呢，他都不罚，让这么多人挤在这个车上，4个人一排。本来他这里天气就热，这么多人挤在一起更热了，又晒又热。看这些车都空的呢。魔鬼城转完了，今天天气实在是太热了，坐的观光车走马观花看了一遍。好，就这样吧。大家好，我现在到新疆的和木了，从喀纳斯开车过来的。和木现在门票加区间车票是92块钱，这里是中国最美小镇啊，带大家进去看一看。我的车停在那个上面啊，上面停车场停一天20块钱。今天这个地方游客好多呀，走进去吧。一会儿快下雨了。今天是6月20号，星期一，这人也挺多的啊，都坐满了。我知道，并不是所有鸟儿都飞翔。坐了40多分钟的大巴车啊，现在到达了一个中转站了，还要换前面这个公交车去和睦村。哇，它这个入口啊，离这村子里面这么远呢，坐车都坐1个小时。在车上坐着的很多人睡着了都。而且中间还要再转一趟这个车。现在外面下雨了，好大的雨呀！这雨说来就来了。当夏天过去后，还有些花未曾开放，我害怕看到你独自一人绝望。又坐了10几分钟公交车，现在下车了啊！到这个村子里转一转，这个就是和睦村了。这个是老村，
来这个地方主要是看这些村庄的风光。他们这村子全是用这个木头建的房子啊，非常有特点。这个村庄真是非常的美，远处是大山，山顶上都有雪，近处那个斜坡上都是草坪。然后每家每户都有大院子，都这个木栅栏拦起来啊。然后很多人家还养的牛，养的马，看都是这种感觉。哇，院子里种点花花草草，然后还有那个摇摇椅。现在这里都是改成民宿了，客栈。现在要走到对面那个山头上，有一个观景台，可以看到这个村子的全景。这一路上有好多卖东西的啊，这是烤馕。我刚才买了一个这个火炬，8块钱一个。景区里的物价稍微有点贵。这里也有一片花海，这是薰衣草吧？哇，美女正在直播呢。和睦的大门，看那个和睦2个字，就是用白桦林的木头做成的。这下面就是和睦河。哇，跟喀纳斯河那边很像呢，这个水非常清澈。对面那一排全都是白桦林。哇，这个地方确实很美，是我想象当中这个美丽的农村的这个样子啊。过了这个和睦桥，好多人在这个河边拍照的，站在这大石头上，很不错呀。过了桥就到达对面的白桦林了。哇，这个林子给人很干净、很清爽的感觉啊。现在天气也很凉爽。这个白桦树旁边拴着一匹马，它的腿呀被绑住了，怕它跑了吧，应该是。哇，要顺着这条路爬到那个山顶去观景的。这大草坪上有人在跳舞，那边还有租衣服的呢。小李，这是你向往的生活吗？向往的生活可以来这里拍一期呀。这条路走起来太舒服了，满眼都是翠绿啊，非常养眼。现在有点下雨了，很多人打着雨伞啊。到山顶了，先到这坪子里面避一避雨。这雨来得快，走得也快啊，也就10来分钟，这雨就走了，就天上一片云，飘过来就飘走了，都是在这里避雨的。现在雨小一点了，到那边上看风景，享受这个美景吧。还好没放弃呀。哇，带大家看看和睦村的美景。哦，这就是全景啊！这里有个和睦的石头可以拍照的。看这个村庄，一个一个的散落在这个山谷里的。哇，这就是理想中的这个村庄啊，像童话世界一样。早上的时候，这个和睦的晨雾比较有名，就是这个雾气蒸腾，在这个村庄的上空笼罩着一层薄薄的雾啊。在这山顶上拍下和睦村的全景。这里和喀纳斯的感觉又不一样，喀纳斯呢主要是看湖的，看水怪的。这个和睦村它是看这个村庄的，看炊烟袅袅升起的这种感觉的，原生态的村庄。哎呀，现在刚下完雨，风好大，我要迎着风唱一首歌啊！情绪来了，必须唱首歌。迎着风向前冲，我要做我自己的英雄。太傻逼了。哎，看一下这个四周围的环境吧。这就是高山草原啊。这个和睦村也是又有草原又有森林，然后那个山顶还有雪的，拍一下那个雪块，那是大雪山呐。虽然说雪比较少，那雪山山脚下还有好多的马呢，可以骑马在这个村庄转。哎，往这边看看。哎呀，这视野太辽阔了，看到这个景色，心胸也开阔了啊！点个赞。
给我拍一个到这个边上来，给我拍一个成熟大叔的那种范儿的照片。这种行吗？换一个角度，可以吗？可以，非常成熟，非常成熟。我看看，这里有好多马呢，我们去骑一下马，走。骑着马溜达一圈啊！我骑这个白马，白龙马，吃草。哎呦，看我的白龙马！哎呀 ，OK，Go，Let's go。我已经骑上马了，这个马好乖呀。我怕它跑起来了，如果慢慢走还可以啊。我们走到前面那个小房子那里就返回来了。然后小李也上马了，小李打个招呼来。哟，骑马喽，太爽了，在大草原上骑马。这里虽然不是内蒙古，但是这大草原也非常漂亮。刚下过雨啊，这个地上还有点潮湿呢。太棒了，小李在前面骑的，我这个马都没有牵绳啊，你看，好乖呀，这个马。我是白马，他俩骑的黄马，旁边是教练啊。让我们红尘作伴，活得潇潇洒洒。小李，你接下一句。好傻逼呀！让我们红尘作伴，活得潇潇洒洒，策马奔腾，共享人世繁华，对酒当歌，唱出心中喜悦，轰轰烈烈，把握青春年华。让我们红尘作伴，活得潇潇洒洒，策马奔腾，共享人世繁华，对酒当歌，唱出心中喜悦，轰轰烈烈，把握青春年华。现在晚上的7点钟，看这个村庄的上空，好多鸟在这里盘旋啊！这是乌鸦呢，还是老鹰呢？看得远也认不出来呀。这里有一大片的花海。这村庄今天的游客非常多，今天是礼拜1，也这么多游客。新疆旅游进入旺季了。哦，这里有个人在往天上扔吃的。所以这些鸟就围到这里了。这老鹰是吃肉的吧？这边一边切肉，这个人就拿肉。